拆房子呀！你拆房子呀！啊！是刚刚我感冒了，不停的打喷嚏。今晚咱们就别去抓鸡了，让我好好休息休息。休息？你还敢说休息？只要吃过鸡的黄鼠狼才是真正的黄鼠狼。不！闭嘴！哎呀，不，不要打我！哎呀！哎还敢跑？住！站住啊！想逃？我让你逃！看我瘦高高的！笨蛋，赶快起来，和我去抓鸡！这是什么？这东西弹性真好，有意思。嘿，哦，哈哈，哦，哦，这带劲啊，太有意思了，哦，飞起来了，哈哈哈哈，哦，羊，狗，哈哈，哟吼，嘿，青青啊，燃烧吧，我跳，我跳。蹦蹦跳，我跳，我跳，海绵蹦蹦跳！喂，熊大鸡，一起来玩啊！哎呀，真有意思，我也玩一会儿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熊大鸡，你的动作真好玩。哎，嘿嘿，哎，哈哈，果然有意思。好了，师傅。哎呀，我的肚子！哎呀！嗨嗨，哈哈！小龙啊，我安排你的50里越野跑，你跑完了吗？啊，报告兄弟鸡，已经跑完了。啊，跑完了？跑完了你就不会继续跑吗？小龙啊，作为一只有理想、有抱负的鸡，不能就这样安于现状，只完成眼前的工作呀。熊大鸡，我错了，我这就去再跑50里。哎，没办法，只好委屈你啦，小龙。弹簧床，我来喽！哎，太好玩了！哎，机会来了，胖乎乎，上！今天真是难得的好机会，快上！太好玩了，耶！太有意思了！哎呦，卡住了！快上！哇，好好玩，我也想玩一下。笨蛋，我们是来抓鸡的，怎么能在关键时刻贪玩啊？要做一只吃鸡的黄鼠狼，成功的黄鼠狼必须对自己下手狠一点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好疼啊！谁是谁干的？啊，瘦高高胖乎乎，既然被发现了，那就不客气啦，熊大鸡，你跑不掉啦！吃美味的烤鸡喽！你们这两个坏蛋，我跟你们拼了！哎，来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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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救命啊！嘿嘿，
知道我熊大鸡的厉害了吧？哎呀，我还是继续玩我的吧。可恶的熊大鸡，刚才太大意了，才让他得逞。嘿，看我怎么收拾他！嘿嘿嘿，让你尝尝大炮的厉害！开炮！啊！哎呦！呀，炮弹怎么又回来了？快跑啊！哎呀！可恶，气死我了！瘦高高，东西拿来了。苹果好不好吃啊？笨蛋！我要拿个网子来，你给我拿个烂苹果干什么呀？快去给我拿网子，笨蛋！嘿嘿，太好玩了！快下，用网抓住他！哦，真好玩啊！抓到鸡了，抓到鸡了！快上车，让他跑了！怎么我们到网里了？原来又是你们这两只黄鼠狼，看我不教训你们，接招吧！我是不会放弃的，我一定要吃到鸡肉。知道我胸大鸡的厉害了吧？哎呀呀，我还是继续玩我的蹦床吧。傻肥鸡，你的死期到了。再见吧，胸大鸡。胸大鸡，太好玩了。可恶，又是你们两个。看你这次还能耍什么花招！上！哎呀，逃命要紧！飞一般的感觉呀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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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熊大鸡，你逃不了了！啦啦啦啦啦啦啦！又追来了！哎呀，快跑！快跑！瘦狗狗，你没事吧？真倒霉！快快帮我把屁股上的刺猬拔下去！疼死我了！还不赶紧追！笨蛋，快跟上！是。胖乎乎，快点，我们就要抓到熊大鸡了。熊大鸡，我们来喽！这是什么地方呀？这是哪儿啊？哎呀，完了，没路可走了！哎呀，熊大鸡，你逃不了了！完了！我还活着。难道刚刚是幻觉？哎呀呀，还是赶紧回家去吧。又让熊大鸡给跑了。那我们接下来怎么办？胖乎乎还能怎么办？我们先回去休息休息再说吧。瘦高高，你说的对。快点！
今天去跳伞，太兴奋了！吉迪，熊大吉，快，我们走快点儿！我全身开始燃烧了，吼吼吼吼！我说，我们真的要去跳伞吗？啊？嘿嘿嘿，冲啊冲啊！熊大吉，之前在鸡舍里是谁喊着要去跳伞的？怎么现在就开始害怕了？什么？你说我害怕？怎么可能？我长这么大还不知道害怕这两个字怎么写呢？哼！这话倒是没错，你的确不会写。鸡丁，你说什么？鸡丁，熊大鸡，快点走，快点儿！来了。瘦高高，快看，小鸡们全部出动了！看我这次把他们一网打尽！他们身上背着的大包袱里面装些什么呢？会不会是些吃的呀？胖乎乎，你怎么就知道吃啊？你没听到吗？他们是要去跳伞，背包里装的自然是降落伞了。不是吃的呀，真遗憾。什么遗憾不遗憾的？快跟上去。哇，太让人感到兴奋了！没有白走这么长的路啊！大家都过来看呀，快来看，快来看！哇哦，是挺高的。熊大鸡，你也来看看。好。这么高啊，摔下去准没命了。高？不高怎么玩跳伞呢？害怕你就直接说出来吧，没有人会笑话你的。吉丁，这话就是你的不对了。我师父熊大鸡怎么可能会害怕呀？估计他连害怕这两个字怎么写都不知道呢，是吧，熊大鸡？那是自然。想当年，我熊大鸡的鸡飞蛋打拳，那可是威震四海呀。区跳伞又能奈我何？没错没错。我看时间不早了，我们现在就开始跳伞吧。我要跳第一个，我要第一个跳。好，好，好，你第一个。太兴奋了，青春啊，燃烧吧！好像蛮好玩的。鸡丁啊，不如你第二个跳吧。不，我要最后跳。你看跳伞多好玩啊，你肯定等得不耐烦了吧。我要最后。来来来，我帮你。都下去了，那我也下去了，不过我是原路返回。这么高，脑子有病才会玩这个呢。真是太好玩了。三只小鸡就剩一只了呀。胖乎乎，都是你这个笨蛋绊倒我，害我摔到山下去。我的脚这么短，怎么能绊到你？你还敢跟我顶嘴？算了，只要能吃到鸡就行了。四代祖先保佑，这次一定能抓到鸡。哎呀，摔下去会完蛋的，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他们肯定会笑我胆小鬼的，胆小鬼！胆小鬼不能睡觉，胆小鬼不能吃饭。哎呀，我不要啊！好，决定了，我要跳。先去做热身运动。瘦高高，我怎么感觉脚下空空的？鸡丁，你有没有听到黄鼠狼的声音啊？这么高，哪来黄鼠狼啊？是哦。预备，啊！再来一次，预备，嘿！
我还是不敢。可恶的熊大鸡，害我们摔得这么惨，今天一定要把你给炖了。那接下来我们该怎么抓它呢？悬崖那边太危险了，一个不小心就会掉下去，所以不能近战，只能远攻。实在是太高了呀。嘿，哎呀，不好，可怕，好可怕呀！啊，没套到，太高了，太高了！可恶，这次一定跑不了！哇，好刺激啊！好像真的很好玩的样子啊！气死我了！哎，有办法了，用这个来决定就好了嘛！嘿嘿。哎，可恶，竟然被石头卡住了！你这笨蛋，快来帮忙！是是，哎，走下去，跳下去，走下去，跳下去。走下去，跳下去。怎么好像又听到黄鼠狼的声音？跳下去，走下去，跳下去。哎呀，我看还是算了吧。气死我了，害我摔得这么惨。接下来该怎么办呢，树高高？直接抓住吃了它，杀！我还是走下去吧。该死的熊大鸡，害我们摔下去两次，今天绝对不会放过你。没错，没错，关我什么事儿啊？废话少说，反正是吃定你了。对，没错。你们别过来。哎呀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！别想跑，死就死吧！别想跑，又要掉下去了！果然不一样哎，好舒服啊，有种很畅快的感觉，难怪小龙他们那么兴奋呢、啊、嘿嘿，小龙弟弟，真不愧是熊大鸡啊，这么有胆量，还没有打开降落伞。胖乎乎和瘦高高也玩跳伞呢，不过他们的降落伞包呢？哎呀，是时候打开降落伞啦。哎呀，找找，苹果。是谁把这东西放进来的？哎呀，难怪这包这么沉。苹果，这苹果还挺甜的。快，这香蕉还没熟，快跑！这回完了，上天一定要保佑我呀！雨伞，看来上天没有抛弃我。瘦高高，胖乎乎。救命啊！真倒霉！瘦高高，这是第几次掉下来了？你们给我等着瞧！哎呦！哎呦！呀呀！怎么这么倒霉呀？我竟然没摔死啊！快跑！